雪也来打球了，我可听说了，这白雪是个坏人，她最近总是欺负贝尔，她总和贝尔抢白马王子，我是不会帮助你的。来来来，白雪，你就从这里跳下去吧，哈哈。哎呦，这不是小五吗？小五也来搭桥了，你看他多心机啊，他总是走别人搭好的桥，这样他就不会浪费他自己的木板了。我还听说他最近总是和猪猪牵抢男朋友，让我也教训教训你，哈哈。他也掉下去了，哎呦，这不是猪猪青吗？我刚帮他教训完小五，他也来参加这个搭桥了。猪猪青，你是我的女神，我一定会帮助你的。哎呦，我天，这什么情况，还可以进入云海，那我们抓紧进去看看吧。哇，这里好漂亮啊，他们都收集木板，我的女神猪猪青她在收集云彩。猪猪青，你要加油啊，这次冠军一定会是你的，就让那个小五和白雪在下边哭吧，哈哈。哎呦我天，看我们的猪猪青跑得多快啊，他得了第一名。我可告诉你们，你们要玩这个搭桥的游戏，你们只能帮助猪猪青，不能帮助白雪和小五，你们记住了吗？